快点。皇冠不能掉，金金龟，你的头发戴不进去，哎，好痛，是脆的你的头发，你戴，走 ，Action， 皇冠不能掉，哎，不能低头 ，I'm a queen，Yeah。好了，我们复活者联盟现在要去串门了，要给他们惊吓。Jeff，复活者联盟有房卡，强势来袭。谁带房卡？我们有一个管房卡的，好不好？我们老爱丢东西。哎，谁的记性好？哎，这个光好美，拍出来，我们再拍合影你吧。啊，拍照少女这个，来来来来来来来，自拍少女。哎，串门太。两个好像也不可以，对的，我很会剪 vlog， 放心安排，安排起来。你那些都自己剪的？对啊。那你有啥剪的？我全部都自己剪的。叔叔，我说，因为我知道发生了啥，所以我知道那些有趣的点在哪。不是新人在让我剪，没有三秒，这三秒就够了。飞出来，为什么不跟我们隔一栋？因为他们就是我们的威慑力太大，怕震到他。音浪太强，不浪。地上，好了，我们进去吧，看这边是谁啊？二号楼，来，二号楼。请进。哇！你看我们的鞋子，再给我看一下。哦，对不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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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这真的我很难过，你知道吗？不要难过嘛。难过什么呀？啊，什么东西？鞋。今天可能是最热，哎，门是开着的，门是开的，为什么？为什么 ？Hello。有人吗？去我们房间，好不好？我们房间人少，就三个人。去我们房间嘛。这个光也太好看了吧，烟雾。好亮哦。去我们房间嘛。走吧，去我们房间吧。就在这儿吧。去我们房间吧。喂，什么东西啊？来了，结果。五月份快点想你，快点回来。吃完饭了没呀？儿辉，天哪，这是夜里不假面吗？我觉得是的。哦，我的心情糟透了，就像一只野猫一样。嘿，我说布瓦吉。嘿，我说伙计。醉了，这种要假笑，要。